最坚毅的斗志，最传奇的人生。为了一条冠军腰带，他较劲了整整10年，从屠宰场工人到格斗场冠军，他一步一个脚印，打坏了一只眼就用另一只眼战斗。面对更出色的对手，他是与众神角力的凡人。以上所述不是电影桥段，而是在 UFC 真实发生。观看之前请做好准备，因为你会被他所征服。他就是 UFC 擂台的真男人 Michael Bisping。今天的影片，大师也会带大家一起了解爵爷比斯平是如何凭借一只眼睛打到 UFC 世界冠军。1979年2月28日，比斯平出生在塞浦路斯。他的祖父拥有着纯正的波兰贵族血统。二战时期，迫于战乱，带着家人迁往英国。这也让从小自命不凡的比斯平常常在同学面前炫耀自己是一个纯正的贵族，但同学更愿意称呼他为落魄的贵族。父亲是一名英国军人，所以比斯平的童年都在军事基地度过。调皮捣蛋的性格和嘴上不饶人的功夫，让他在学校经常闯祸。用他父亲的原话来说，我在校长办公室的时间甚至比校长本人还要多。8岁那年，比斯平被父亲送去练习柔术，这也是他第一次接触到武术。15岁那年，父亲带着比斯平四处打比赛，并且参加了英国首个无限制格斗比赛，也是英国现代 MMA 的前身。更加开放的格斗规则让比斯平意识到，只有自己的武器库更丰富，才能在擂台拥有绝对的实力。接着，他又学习了踢拳和拳击，但业余比赛带来的收入却没有让他过得更好，他不得不重新找工作，屠宰场、泥瓦工、邮递员、推销员等等，只要你能想到的工作，他基本上都做过。这段时间虽然枯燥乏味，但却认识了现任的妻子丽贝卡。不俗的嘴皮子功夫，再加上自信和幽默，没过多久，二人世界变成了3口之家。升级为父亲的比斯平，生活花销也越来越大，只拿工资是无法养家。就在这时，曾经的柔术教练保罗·戴维斯找到比斯平，并对他说，在你离开赛场之后，现在最火的就是 UFC， 你可以参加职业比赛，你有成为世界冠军的潜质，你会通过这项运动挣大钱。教练的一番洗脑，再加上目前的现状，让他有了重新拾起拳套的念头。或许只有格斗才是自己最擅长的工作，成为格斗冠军才是天命所归。2004年开始，比斯平正式加入 MMA 职业比赛，在首场比赛中只用了38秒就拿下了1血，接下来就表现出不可阻挡的势头，在第3场比赛就拿到了 KG 制轻重量级冠军，在英国不同的地区穿梭比赛。不到2年时间，比斯平赢下了10场比赛，不仅横扫了英国版图，职业战绩也被刷新到10战全胜。其中有8场比赛都是在首回合终结对手，能在1回合解决，绝对不会让对手撑到下一局。2006年 UFC 终极斗士第3季在英国进行面试，比斯平一心想打出英国，所以毫不犹豫地报名参加。不俗的战绩让他顺利通过，也让他第一次来到美国。在这期真人秀节目当中，从1/4决赛一路打到总决赛，并在总决赛当晚对上了海恩斯。老婆、老爹还有拳迷都在看着自己，身上背负着太多，让他紧张到不行。教练告诉他深呼吸，最终在第2回合以一记抱头顶膝让对手失去了反抗，一记又一记的重拳砸向对手，最终对手无力地趴在地板上。比斯平也通过这场比赛成功拿到 UFC 合约，正式成为 UFC 一员，并在首秀当中就表现出如同在英国老家时一样，主动进攻，快速终结，让美国的所有观众见识到这位英国新人的厉害。1个回合还没有结束，对手就像待宰的羔羊，彻底倒在比斯平面前。比赛结束后，白大拿和洛伦佐把比斯平叫到办公室，并递给他一个信封，对他说：“你今晚的表现难以置信。”比斯平打开信封后惊呆了，是一张8万美金的支票。这笔巨款意味着比斯平终于可以不向父亲、朋友借钱度日，再次感觉到人生的美好，也让他坚信加入 UFC 是正确的选择。接下来的2年时间，比斯平的职业之路就像搭上了超音速飞机，不断的打比赛，不断的提升排名，战绩也被刷新到17胜1负，也从轻重量级降到中量级。痞子式的垃圾话，炉火纯青，让媒体见面会和称重成了他一个人的脱口秀，总能引来一波波热议。甚至 UFC 总裁白大拿看他的表情都充满着欣赏。要知道，当时还没有嘴炮。时间来到2009年，
比斯平遭遇到职业生涯第一次惨败，对手是来自美国的格斗老炮丹·亨德森。因为年龄的原因，他也被称为丹叔。翻开丹叔的个人履历，职业摔跤手出身，在摔跤领域金银铜牌都被他极其收入囊中。从早期的 Pride 赛事打到 Strikeforce 赛事，到最后来到 UFC 赛事，从1997年打到2016年，战斗经验可谓极其丰富。比斯平和丹叔被委以重任，担任《终极斗士》第9季的导师。在节目中，比斯平各种垃圾话，老实人丹叔却占不到便宜，但比斯平却忽略了老实人虽然不说话，一旦被惹急，可能就是致命一击。UFC 100的比赛就是老实人的一次爆发。Victory over Chris Lieben, but Chris Lieben is not Dan Henderson. Father at age 15 defended his home. And we've had Henderson lands a big right hand, Mike. A pointer. That's all. He's down, and it is all over. Dan Henderson. 丹叔在第2回合3分20秒一记氢弹拳击倒比斯平。就在比斯平失去意识之后，丹叔集全身力量付诸一锤，重重的砸向不省人事的比斯平。这一拳硬生生的打响了2个绰号鞭尸丹和挺尸平。或许是为了让比斯平闭嘴，也或许是丹叔补拳从来不需要原因。当晚的赞助商成了最大的赢家，所有人的目光都聚焦在比斯平头上的白色礼帽。经历过这场失败后，比斯平重振旗鼓，杀回了擂台，又打了8场比赛，成绩为6胜2负。2013年4月27日，比斯平对上了来自巴西的维托·贝尔福特，巴西柔术黑带、柔道黑带、空手道紫带，当时的战绩为22胜10负，曾经击败过兰迪·库卓，成为 UFC 轻重量级冠军。然而，任何人都没有想到，这场比赛将会彻底影响比斯平后期的职业生涯。Stakes on his own strengths. Knockout comes, just kind of putting string together shots, and he just landed a huge left high kick that hurt Bisping. Yeah, set up nicely by the left hand, and there it is again. That left high kick, and Bisping is opened up and in all sorts of trouble. That'll do it. 比赛进行到第2回合，贝尔福特精准的爆头踢，又是一连串的地面砸拳，导致比斯平的右眼视网膜脱落，但比斯平却没有向任何人提及。他担心因为眼睛的问题，赛事方不让自己打比赛，就这样带着模糊的眼睛在 UFC 159继续作战。直到10月份对战马克·穆尼兹时，眼睛的问题也愈发严重。妻子发现他的眼睛充满血液，医生在检查后告诉他，视网膜周围形成了疤痕组织，必须要进行手术切除。但比斯平却说，能不能等到比赛结束？可以想象一下，正常格斗选手的视野是这样的，而比斯平的视野或许是这样的，方位的判断也大大降低。看视频的你可以闭上一只眼感受一下。这场比赛也由丁田龙太代替上阵，比斯平在日后的出场脸上却多了一副墨镜，这并不是为了扮酷，而是掩盖墨镜后的义眼。直到2019年的节目中，义眼的秘密才被公开。比斯平为什么总是戴着墨镜？他取下的义眼向观众展示，这就是我为什么戴墨镜的原因。Holy shit! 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o the special. 比斯平最让人佩服的地方，就是他对战斗的渴望和对冠军的锲而不舍。2016年对战蜘蛛席尔瓦，这位中量级的格斗传奇曾保持着17场不败，统治时间长达7年。中量级的大多数选手都梦想着与之一战。Anyone got a tissue for Anderson? See buddy, see buddy, the champion, everybody. 题外话，这场比赛开始，比斯平就发现自己的小儿子在预测结果上有着过人之处，只要被问到谁会赢，他总能给出相反的答案。Lucas, who's gonna win? Me or Anderson Silva? Anderson Silva, I think. What? No, who's gonna win? Anderson Silva. Right. Because he's the champion. Versus Anderson Silva. Nice, but not. Good head. They're good shots from Bisping. Anderson looked wrong. May potentially miss. Self-talk for a fight. He doesn't really push for. Oh, and again, Nice! one low kick, Michael Bisping. Oh, Bisping's very ready. nicely done. Oh, jumping knee. GG. Michael goes down. 比赛进行到第3回合，出现了戏剧性的一幕，蜘蛛的护齿被打飞，比斯平提醒裁判暂停比赛，在交流中忽然晃神儿，被投入比赛的蜘蛛飞膝击倒，蜘蛛开始庆祝自己赢下了比赛。
The officials weren't letting the cornerman in. There was obviously some confusion. 赛事方在一番研究后决定，比赛继续进行。最终双方打满了5回合，比斯平以判定的方式获胜。蜘蛛在擂台跪拜表示尊敬，这一幕也成为了 UFC 经典镜头。战胜蜘蛛席尔瓦之后，比斯平获得了中量级冠军挑战权。2016年 UFC 199挑战昔日的对手，如今的冠军卢克·洛克霍尔德，这是双方第2次交手。2014年比斯平在对战卢克时，第2回合被断头台降服，所以这场比赛不仅是争夺冠军腰带，还背负着复仇的使命。 Luke Rockhold and I get to fight him. Who's gonna win? I think he because he went in Roger. You know you should know better than to ask. Why do you always say that I'm gonna lose? 首回合3分36秒，比斯平摧枯拉朽的左手拳 KO 了卢克，赢下了当晚的比赛。说来也惨，这是卢克的第1场卫冕战，还没有暖热的腰带就拱手让人。2006年加入 UFC，2016年成为冠军。为了这一天，比斯平付出了整整10年和26场比赛，职业生涯跌宕起伏。或许在眼睛受伤时就有理由体面的放弃，但比斯平并没有这样做。和其他的怪物选手相比，他没有异于常人的天赋，但坚持却让他走到了最后。一次次的跌倒，一次次的爬起，再用一只眼打到 UFC 冠军。比斯平用自己的行动向世人诠释了什么是斗士。提到复仇，在拿下冠军后的比斯平将下一个目标瞄准了丹叔·亨德森，曾经赐予自己最难忘的一败，只有打回去才是最好的交代。Fighting Dan Henderson. Who's gonna win? Dan Henderson. How's Dan Henderson gonna win? Why don't you laugh? 2017年的 UFC 217对上了从次中生重而来的 GSP 乔治·圣皮埃尔，职业生涯26胜2负，次中量级最伟大的神，扎实的基本功，全面的格斗技，让他在10年未曾一败，并且9次卫冕冠军腰带。中量级冠军对战次中之神，究竟谁能拿下比赛？ Lucas? Who's gonna win, me or George? You! You're not supposed to say that's bad luck. You always say the other guy and I always win. Now you said me, I'm gonna lose. That's because that's a terrible name. George is a terrible name. Yeah. So I think you're gonna win now. 最终一口坑爹的毒奶，老爹惨遭裸脚，输掉了比赛，也丢掉了中量级冠军腰带。这场比赛刚结束21天，原本可以在家休养生息，比斯平却飞到了上海继续比赛。比赛的安排是蜘蛛席尔瓦对战凯尔文·盖斯特鲁姆，这场令人期待的新老大战，蜘蛛却因药检没有通过退赛，比斯平空降上海临时救场。实话实说，接这样的活可以说是出力不讨好。38岁的年龄对上26岁的对手，距离上一场大战时间又近，但比斯平随叫随到，不远万里赶来救场。这场比赛也为他职业生涯彻底的画上了句号。Training camp, and I think Kelvin Gastelum will give him weight in. He took his shorts off, and he's starting to find the range a little bit here. 2 minutes in. You're about 2.5 minutes in. Oh! Nice 1-2 from Gastelum. Bisping is out. Wow! 首回合2分30秒，盖斯特鲁姆一记左手重拳将比斯平彻底击倒在擂台。拳怕少壮是永远无法避免。随后比斯平的左眼出现了玻璃体脱离，医生告诉他，如果再打下去，将有可能双目失明。2018年5月28日，39岁的比斯平宣布封拳退役。如果说当初戴上拳套是为了让家人过得更好，那么如今收起拳套是为了让家人安心。毕竟已经达到了人生巅峰，年龄已经到了职业末期，谁都不会因为几场比赛让自己的眼睛彻底失明。退役后的比斯平为 UFC 解说比赛，做广播节目，甚至还可以去客串电影。在《3重威胁》和《极限特工3》都有爵爷比斯平的身影出现。或许也是因为长得帅吧。2019年3月16日，比斯平被永久地记载在 UFC 名人堂的史册中。他的人生更像是一部电影，一旦锁定了目标，就会拼尽了全力。路上虽然会跌倒，但爬起来还是会继续前行。技术在中量级或许不算顶尖，但他敢与众神角力的斗志征服了无数拳迷。当你看到他的右眼，就知道他为梦想付出了多少。这份荣誉，他实至名归。比斯平也恨透了嗑药，曾经公开大骂贝尔福特，如果他哪天着火，我是不会对着他撒尿，他是世界上最大的骗子。虽然比斯平满嘴垃圾话，但他身体里的血液是干净的。虽然他鄙视任何鸡汤，
但他的经历却是最好的鸡汤。一只眼睛拿下冠军，全世界也只有爵爷比斯平。好了，感谢观看这一期的格斗大视野，还没有订阅关注的朋友，给一个关注吧。我们下一期再见。